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iMyPhone 台湾频道。在 Discord 使用音效可以让 Discord 语音聊天更有意思。市面上这么多提供音效应用程式，哪些是适用 Discord 音效版呢？哪一个又是最好用的 Discord 音效版？我们实测了市面上6款当下热门流行的 Discord 音效版软体，进行了多次比较后，找出了最好用并且音效样式最多的一款软体，推荐给大家。我们要推荐的音效添加工具就是 iMyPhone Magic Mic 这款可以在 Discord 即时添加各种音效，增强聊天气氛的软体啦。与其他 Discord 音效版相比， Magic Mic 提供了繁中界面，还不用安装虚拟音栏。首先，点击描述中的链接，下载并安装 iMyPhone Magic Mic， 点击左下角的设定，并选择输入和输出的装置来源，点击左侧音效库，选择上方的 Discord。Magic Mic 会为你选出更适合在 Discord 内使用的各种 DC 音效。你还可以点击添加快捷键，让在 Discord 需要转换音效或者是变声时，不需要跳转视窗，就能够利用快捷键加入特定的声音效果。Magic Mic 除了音效版的功能，还支援在 Discord 变声，每天都有免费的声音轮流上新使用，轻松实现男生变女生。如果你想要解锁更多的免费声音效果，还可以点击分享解锁，将超好用的 Magic Mic 在社交媒体上分享给其他人，即可获得免费的声音。除了 Discord，Magic Mic 同样也适用于 PUBG、Zoom、Twitch、Fortnite、LL 等各种游戏或直播语音平台，添加音效或变声。好啦，今天影片就到这里咯，最后别忘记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我会随时分享更多 Discord 相关的小技巧，有问题的话也可以在评论区与我交流哦，我也会一一回复大家的，拜拜咯。